小學入學要求家長提供3個月的工資流水，你就算是事出有因，但是你這屬不屬於過度採集家長信息呢？這樣的舉措還是趕快收回去吧。馬上要到9月份了，全國各地的小學招生也開始了。比如說江蘇镇江丹陽市呢，每一年就有很多外來務工人員随迁子女入学。今年呢，人家当地特別有這個提出哈，你這個家長要提供各種各樣的證明材料，比如說勞動合同啊，比如說租房證明啊，社會保險憑證啊，包括還有一項叫3個月的工資流水。人家相關部門還解釋說，為什麼要你交這個東西呢？就是證明你確實在本地有工作，要不然你是個體工商戶也行，你幹個小買賣，你提供營業執照；你要是給人家打工呢，你得提供這個3個月流水。而且人家還特別說，為什麼勞動合同不行呢？害怕勞動合同造假，這個流水造不了假。你這個說法似乎有道理，但你不覺得你這樣的採集信息已經傷到了人家的隱私嗎？聯想到有的幼兒園入學的時候，讓寶寶們告訴老師說你們家裡都開什麼車，住多大的房子，父母在哪裡工作。很明顯，我們這個社会是非常排斥你學校幼兒園過度採集家長信息的。尤其是很多家長覺得，我把這个工資流水交上去，如果我工資不高的話，那老師會不會歧視我的孩子呀？等等。如果學校想證明這個家長確實是在本市居住工作的，有很多方法嘛。對，而且人家如果能夠給你提供勞動合同啊、企業的營業執照啊，包括社保繳費記錄，那就足以證明他確實是在這個企業工作，確實是在本市工作，還有必要提交3個月的工資流水嗎？而相關家長在諮詢教育局之後，教育部門似乎也表示說，這個不是硬性規定，如果就是沒有，也可以不提供。其實很多事情，只要我們替家長想一想，替老百姓考慮考慮，就不會搞出這種小學入學要家長提供工資流水的奇葩事兒了。